大家好，我是达叔，今天要介绍一道减糖料理——千张馅饼。首先，我们先处理虾仁，是把它切成丁状，这样大家在吃的时候比较有口感。从菜市场买回来的这个猪脚肉，我们准备一个耐热袋，我们把猪脚肉倒进来。然后我们再把刚刚那个虾仁也倒进来，我们把虾仁倒进来，那我们稍微把它用这个耐热袋把它稍微抓均匀一下，然后再加入我们的葱花，来均匀一下，然后加入我们的调味料，加入玫瑰盐。黑胡椒，再用袋子把它抓一抓。用这个耐热袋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在里面这样抓的话，这样也会比较均匀一点。都混合好之后，我们把它放到一个碗公里面。接下来把我们千张皮铺上来，然后开始加我们的馅料。把馅料都铺在上面。把它铺上来之后，再把它盖上去。好，我们再拿一张千张皮。把我们刚包好的这个馅饼再把它包起来一次，放上来，这样子把它包起来，包起来，然后让朝下，再示范一次，千张皮一定要先对折，对折之后，刚刚的馅饼，包起来，这样包起来，好，接下来我们起一个油锅，加入一些油，把千张皮这边朝下，然后轻轻的放下去。这片也是千张皮朝下，轻轻放下去。用小火煎大约3分钟就可以翻面。轻轻的，不要太用力。等另一面煎到金黄色就可以起锅了。一道好吃的千张馅饼就完成了。我们刚做好的千张馅饼，给镜头看一下，感觉还不错。那我们现在试试看看吧。千张的皮啊，煎的酥酥脆脆，里面的馅料有我们虾仁，还有猪肉，还有那葱花的香味，还蛮好吃的，非常适合减糖的朋友。这一道千张馅饼非常简单，然后大家有空可以试着做看看。好，今天影片到这边，喜欢我的影片呢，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达叔爱料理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